大家好，今天是6月24号星期四。港股今天开始就是微升的，恒生指数升48点，国企指数升15点，科技指数升26点，有明生物升 2.4%， 是零指数升24点，贡献指数最多。这个友邦保险升 0.67%， 零指数升16点，阿里巴巴升 1.16%， 零指数升22点。A 股開始跌8點，開始後港股升幅擴大，恒生指數最高升到28,997,993，升177點，主要是因為騰訊升 1%， 令指數升24點，美團升 3.9%， 令指數升92點，太陽能股上升，信義光能升 4.6%， 升幅最大的藍籌，福萊特玻璃都升 4.6%。還有新特能源亦都升 6.9%， 汽車股上升，還有吉利升 3.5%， 比亞迪升 1%， 但是呢港股升幅 守不住，在高位回落。創科跌 4.4%， 跌幅最大的藍籌，令指數跌18點，小米跌 1%， 令指數跌10點。美團升幅收窄到 1.9%， 令指數升47點。阿里巴巴升 1.16%， 令指數升24點。醫療股亦都回吐，希瑪眼科跌 3.8%， 春立醫療跌 3.3%， 瑞星醫美跌 10%， 現代牙科跌 7%。A 股上晝收市跌 0.15%， 上證綜合指數跌5點，恒生指數最低跌到去28,782，跌34點，收市前由跌轉升，恒生指數上晝收市只是升22點，國企指數升6點，科技指數升11點，成交757億元。下晝早段升幅擴大，恒生指數升大概70點左右，美團升 2.8%， 令指數升67點。阿里巴巴升 1.35%， 令指數升30點。信義光能升 4.12%， 阿里健康升 3%， 是升幅最大兩隻藍籌。國際油價升近80美元一桶，三隻油股都做好，中石油升 2.7%， 中海油升 1.23%， 中石化升 0.73%， 工業股下跌，創科跌 2.96%，令指數跌12點，瑞星跌 2.38%， 同埋呢個比亞迪跌 1%， 跌幅最大嘅三隻藍籌股。但係煙股咧突然間急升，華寶升 14.5%， 斯摩爾升 5.2%。A 股收市冇起跌，恆生指數咧係窄幅上落，科技股、石油股升支撐大市。美市嗰陣時候咧，就升幅略為擴大。恆生指數收市升65點，國企指數升3點，科技指數升20點，成交1340億元。港股缺乏力量，再度上升。